农历七月有人讲是鬼月，但是嘛有人讲是慈悲月。虽然讲法无同，但是拢是抱着尊敬和慈悲为怀精神，希望阴间的好兄弟在这个月份会当暂时脱离苦海。所以凤宫每年来到农历七月份为主事开始，因着将金和果搭上风调，这段时间无靠金雷果。啊，因为七月吼，也是每年啊一年一度这好兄弟啊休困的假日，啊所以。咱这整个哦，啊，拢总无要靠整雷鼓，啊，因为靠整雷鼓类，惊到遐好兄弟啊吼，啊，惊到啊，影响到因的假期吼。不过信用无同，想法嘛无同，好卖文书工作者柯立昌，伊是一名佛教徒，伊认为七月份是一年当中上好月份，大吉大利无禁忌。咱世俗是讲早七月吼，七月初一啊，这鬼门开。哦啊、所以讲初一到三十这段时间呐，大家拢爱设置，吼、哦，这是咱的禁忌。其实唔是安尼，其实七月是一个大祥大吉，吼、哦，诶，这个日子。啊，因为吼、哦，这个朱元璋吼，因为要占这个好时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呢，伊就制造谣言讲，哦，啊，这七月是一个无好的时阵。啊！伊来独享到这种的好的日子。农历七月在民间已经流传真久了，而且嘛深入了生活当中，亲像七月半啊，唔知西瓜都含中元节有密切的牵连。拜神都用三星啊，啊，这个啊无在三星之内哦，迄是拜神用啊较好的物件。啊，咱啊拜这个拜这个鬼神吼、哦，拜这个好兄弟，咱会使用啊来拜。啊，所以呢，变成讲啊，七月大家就一直来抬鸭，所以这鸭七月啦，唔知影好死，就是讲啊，强烈烈去抬，伊嘛唔知是安怎。无论是鬼月还是慈悲月，出发点拢是人文关怀。相信只要心内有自己的看法，做一个决定，都袂丢丢。记者李平安，长报道。